哎，好了，老周，急急忙忙买一堆废铁回来干嘛？这不是废铁，看到工具没有？羡慕不？羡慕。主要是囊中羞涩，只有花钱钱办大事啊！你自己做一个，自己做一个，做个更屌的。先把它焊住，帽子戴好。哎呀，我的老腰啊，今晚没有武打生活搞不定了。有没有2打分我啊？肯定有了。好，可以了，一起啊，看一下效果。老周，这个像不像那个周书房的那个铁门一样啊？对啊，我灵感就来源它呀。先放一边，把其他搞好。好，关下去。上面有刻度，看好刻度，要不要做好？没事，问题不大。好，立起来。你想象一下，我这工具柜最终是做成什么样子的 老周，这么早就过来干了？昨晚上等了你半天都没等到你生蚝啊！做完了就有生蚝吃了，明天帮忙一起搞。好，开快递的快的，你知道的，我出包不快呀。给它装上轨道，上面这个轨道也差不多了，可以了。兄弟们看一下，这像什么？哎，老表，没什么到的。哎，你出去的时候到了，让我们把装上。生意吃起来好爽啊！虽然花钱不多，但吃起来还是蛮开心的。太新旧了这些。老周，好了没有？好了，来盖回去啊！可以，拿个铆钉。OK， 对不对？是，总感觉差点啥。不愧是老表，聪明。老周，你拆豆腐的豆腐回来流雷老洗哦。不会的，他顶多会拖一下。把设计师坐到我身上来。哎，老周，这个螺丝怎么那么合适呀？早就看中他的能子了，信谋已久啊。好，马上就好。老周，你这个怎么越看越像冰箱啊？哪里像冰箱？明明是个工具柜，好不好？再给你加2个制冰器吧，夏天又可以修着，又可以吃冰棍。说好了，不能反我哟，我就靠它赚钱的。好，来，把工具挂上去。还是别人的工具香啊！大家我们试一下，关上，非常的好，打开，完美。Later。哎，我工具呢？哎，哇，我轮子呢？谁踩走我东西了？